英國同歐盟就北外邊界問題達成原則性協議。英國內閣大臣公文浩同歐盟委員會副主席塞夫塞維者會面之後話，英國將會刪除內部市場法案中有關出口申報，以及容許英方修改北外貨物出入口程序等三條具爭議的條款，意味北外邊界和愛爾蘭不會出現硬邊界。公文浩星期三會去到國會交代。